小朋友在哪里？举手。嗨。都是我的日常，来吧，有时候我们的我们一起来。哦，我有看到我们的小朋友都在身体跟着扭动，对不对？我们一起来动一动，好不好？哦。要跳舞可以来前面跟我一起跳哦。有时候我们的手一起都是不一样的手，你不是温柔的人，我的心都化了，你加油你的抱抱。来，我们一起旋转，摇摇摇摇摇，在里面摇一摇，摇摇摇摇，我的心唱冲冲跳，你别看你笑，我是摇摇，我们一起摇摇摇摇，我穿你的外套，闻你身上的味道，想要变成你的妈妈，在你的眼睛。耶！中间这位妹妹跳得真好，赞！给你比个赞，好吧？哎呦哎呦哎呦！耶！